安尼讲，无心做个就是从今起，你不是我老三，你就是我客人的小弟。我哥，安尼讲，今晚就见够好势，阿万寿拜托你咯。哇，你今日要带主人去用环境一路好行，你用啥货啦？是啊，兄啊，联系你啊。算是你的客兄。啊，不是你的太太，你是阿爷，你是客兄啦。讲大伯啦，大伯，谢你啦，一路顺风啦，一路顺风啦，我都顺风啦，别惊，我会保护你，是我害你的，我保证，一定让你恢复健康，恢复咱只同款，现在我看到有无路行，你去哪里？来去看大夫，来去买糖仔吃好无？买糖啊？是。你来吃吧，好啊好啊。是我害你的。我用心的。